对啊，阿贝要带我们去找，赶快跟上阿贝。阿贝在前面，左转左转，跟着妈妈走。对，我们赶快去找长颈鹿，阿贝带我们去走了。对，黄色的三角锥，姑姑很棒哦。好，妈妈先去看河马了。好，走，去找妈妈。小河马在吃饭饭，对吗？它叫做2003年。小河马的屁屁湿湿的吗？它已经离3回了。这是侏儒河马的样子。对。因为它已经20岁了。它已经20岁了，所以它本来就这么大。对。好，我们现在去找长颈鹿，阿北要去找长颈鹿了。好，走吧。河马在吃饭，阿嬷河马在吃饭。哎，对啊，伤寒啊。哦，啊，是我要冇看河马吗？无诶，原来这样。哎，这只是侏儒河马，较细只的，本地的较细，本地的较细只的。啊，这鹈鹕啊，这，哎。哎，对，这是侏儒河马，这是一般你的熟识河马，哦，无啥共啊。无啥，形体无啥共。嘿，啊，这较大只。嗯。这边，行遐过，嘿。今天收获最大的是北极熊吗？都不错啊。都不错哦。嗯。比较有名的动物园就这2个嘛。东京。这个是。东京区。这是东京，这是市中心嘛？对。比较有名的就这个。就这个。啊，我们前天去看那个。那个就不是市中心啊，那个真咖。那真咖那个叫什么动物园？那个叫做富士山动物园。对，这是上野动物。长颈鹿。哦。长颈鹿在吃饭，对吗？哎呦，长颈鹿在吃饭，很大只呢。你要拍啊？那长颈鹿是养在室内的。我觉得应该今天天气太冷了。让它在室内。对啊。它开了门就可以让它到外面去了。对啊。哦。所以平常可能住在这里啊。哦。天气太冷喽。
哇，这个长颈鹿哎，很好笑。哦，这是小 baby 对不对？这个比较小只吗？这个比较大对吗？看完了。看完了，只有第一次看特别久。对啊，这个3分钟热度的家伙。3分钟热度。看一吵着要看啊，看一下就说不看了。不像。哦，不像吗？但是你看得出来啊，那就是像吧？因为你看得出来，我觉得是像啊。就不像就看不出来了嘛。哦，有厕所，我要上。好，去，你直接去，我在那边等你，直接去。